嗨嗨，来啦！今天我们来到了这个暮色森林里的第二座塔，拿着我们的魔剑岩波刀，还有刚才打到的这个新技能，这个东西叫做波刀龙胆，让我更加有这个兴趣探索下边的 BOSS。 我们先从底层进去，把底层的小怪逐个击破，一是给我们增加点荣誉值，二呢，看看它这个底层会不会有什么咱没有的好东西啊。先用右键处理，然后拉近距离，哎，拉近距离，右键处理，拉近距离，看见没有，好像自动瞄准儿。我的天，我的刀直接 S 了，哎，我的刀好像爆了，兄弟们，这个剑爆了该怎么办？没人教过我如何修理拔刀剑呢？啊，这拔刀剑坏了，掉了八个碎片，还有一个碎片的碎片，还有一个破碎的碎片，这都碎中碎了都。咱把它们存起来，这些都是大宝贝，我可惹不起。这刀啊，就暂时不用了。哎，它又满了，是几个意思呢？我怎么没看懂呢？又可以用，不愧是好刀，兄弟们。魔剑研磨，一把刀用这么久，太狠，太狠。我看荣誉值，刚打那么多怪，1700多了，就这点破怪，1700多。我之前打的猪人，难道都是垃圾、垃圾？哎呦我的妈呀！我懂，是不是连击越高荣誉值越高？你们说有没有这个可能？非常有可能。这里有怪不？让我连击一下，多少了？你看1800多。咱们上去直接打那个老妖婆，看那老妖婆给不给我们掉装备。就不走他的迷宫阵型了。你看你们还非得打我一下，打我一下对你没有什么好处，被我的反伤甲直接反死。哎，对呀，那老妖婆也会被我反死。不行，得把这甲脱下来，不然他被我烦死，这是不好的，他就可能不掉战利品了，或者不掉拔刀剑了，这影响我们的运气。咱尽量用操作征服他。嗨嗨，俺来了，小妖婆，俺要一刀射了你。他在这里，首先我们要先破盾，咱拔刀剑破盾其实还好啊，站在这个位置对着他疯狂的左键瞄准。我们也是有锁定的，这拔刀剑打它就非常方便了啊！我们自带锁定啊，这么近就不要了啊！哎，不是锁它，锁它，对，哎，那这算不算外挂呀？兄弟们，咱们是不是有点赖皮呀？咱们，你看我这个自带瞄准的，100%回击，它基本没有跑的可能，它没有跑的可能。等等等，我的妈呀，不带这么玩的啊！我得给自己吃点好的了，金苹果，一会儿把新的容器咱也没安排上。哎呦我的天，不瞄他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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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哎对，瞄他，站着不动，他还剩两个盾，再破两个盾，我们就可以直接对他造成伤害。哎，刚才那两个球都打飞了，回来再给我两个球，他还剩一个盾，他只剩一个盾了，瞄准，瞄准，瞄准，还有一个盾，最后一个盾了，敢不敢再扔一个梦影珍珠？他的黄昏权杖射出来的就可以破他的盾，如果我没有黄昏权杖就可以直接破盾了。漂亮，没盾了，小伙儿，小伙儿还召唤小僵尸，我直接给你来一个雷霆半月斩，九天无敌揽月灯，呀，光剑开始，咻咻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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咻，咱们就一顿乱打，哎，一顿乱打，只要打到他，他就完蛋了。我跟你讲，这么多荣誉值。针灸疗法给你来一波，刚才那娜迦被我们针灸的一脸糊涂，你还想躲？往哪儿躲？他已经被我们盯上了，兄弟们，伤害是避免不了的了。嘿嘿嘿嘿，被我们乱箭打死，好像也没掉拔刀剑，我这什么鬼运气啊？这个也没掉拔刀剑，掉了一个吸血权杖，我们这荣誉值只剩1700多，光剑扔的太多，有点浪费。这波荣誉值浪费的有点多，而且这两个 boss 呀，全都没掉拔刀剑，只掉了一个拔刀剑的技能。不过这技能也是很珍贵的，我跟你讲，真的，这种技能很难得，它属于特殊攻击方式嘛，也算咱运气好。妹妹不要玩瓶盖了，妹妹，胖虎不玩，你又玩，你俩是轮班来玩，轮班折磨我，哎呦，好烦呐，真的好烦呐，我想再弄一只那叫娜迦去，我想再试一下自己的运气。我没有刀啊，就一把。